农村民间故事，女子熟睡被亲爹砍下头颅，她打劫阴司还阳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疯牛爱世界。马文秀看着排在自己前方的垂头丧气的鬼魂们，心想接下来就该轮到我过奈何桥了。马文秀是被自己的亲爹杀害的，在睡梦中他被一刀砍下了头颅，头砸在地上掷地有声。马文秀看见自己的眼睛还大大的睁着，确实被亲爹杀死是该死不瞑目的。不过他还没来得及想更多，就被一个阴差拿铁链锁到了鬼门关。在这里他如同这里无数的鬼魂一样排着队渡过忘川河，再上奈何桥去喝孟婆汤。孟婆比马文秀想象中的慈祥许多，他对于马文秀这样年纪轻轻就枉死的人没有任何反应，可能是看得太多了吧。马文秀将孟婆汤一饮而尽，接着走过了奈何桥前往三生石。耳边不时传来鬼魂哭泣的声音，他们中枉死的不在少数，怨气很重，哭声很大。马文秀听得心烦意乱，他本就怨气未消，稀里糊涂的就被亲爹砍了脑袋，又稀里糊涂的就要去投胎了，他着实不甘心。纵然那些生前无大过之人投胎后还能继续做人，但这一世总是不甘心的。马文秀咬着嘴唇听着身边鬼魂们的哭嚎声，突然大脑一热，推开前方一个挡路的鬼魂，猛地冲向了阎罗殿。阎罗殿中一个判官打扮的年轻人正在翻阅生死簿，阎罗王的位置是空的。判官见了这个突然闯入的鬼魂也不吃惊，只问他姓什么，到这里来又所谓何事。马文秀道，我是被我的亲生父亲所杀的，死的冤枉，若我就这样投胎了，实在是心有不甘。年轻的判官根本不为所动，道，老实说，像你这样死法的人也不在少数，除了父杀子还有子杀父的，若都像你这样认为自己心有不甘，那阴间岂不乱套了。马文秀据理力争，在我们阳间一直都认为阎王爷明察秋毫，阴曹地府会清算生前的一切是非功过，而如今我无故枉死，地府不该清查此事吗？判官有些不耐烦了，说道，你这话说的不在理，就连你们阳间的衙门都未必能惩恶扬善，你们又为何能心安理得将所有希望寄托在地府身上呢？此话一出，不仅是马文秀，连围观的那些鬼魂和阴差都惊呆了，四周的鬼魂们立刻就骚动了起来，动静越来越大，惹得整个阎罗殿都开始震动起来，这使得阴差们都不得不出言安抚。其中一个老资历的直言说，这个判官初来乍到，不懂规矩，所以有些话说的不对，不过这已经无法劝服那些鬼魂们了，骚动越来越大。而罪魁祸首马文秀则趁乱一路逃回了阳间。阳间此时正值天将亮未亮的时候，阴差一般都是夜里抓魂魄去地府，所以只要撑到天亮，他就能再给自己争取一天的时间。然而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此前抓他的那位阴差居然紧随其后，与他一同回了阳间，是要在天亮前将他捉回去。马文秀无奈只能在山间东躲西藏，但眼见着还是将要被追上。这时他在树林间发现了一只濒死的狐妖，狐妖发出的哀叹声吸引了他。马文秀本就是良善之人，虽然此时身处险境，却也无法置之不理。狐妖口吐鲜血，说自己遭人偷袭，内丹被掏，魂魄被打散，此时已是奄奄一息，眼看着就要活不成了。若是马文秀愿意的话，他可以将身体借给他，马文秀能用他的身体重新还阳。不过同时马文秀也必须帮他找到害死他的人去报仇，时间紧迫，也容不得马文秀做过多的考虑，他毫不犹豫地同意了，即刻化作一缕青烟钻进了狐妖的身体中。阴差棋差一招，差一步就可以锁住马文秀的魂魄，却还是眼睁睁地看着他进入了狐妖的身体。没过一会儿，原本倒在地上的狐狸就摇摇晃晃地站了起来，摇身一变成了一个妩媚的女子。这女子的长相与马文秀大相径庭，但仔细看看，眉眼间却依稀能看出几分相似。阴差大人，小女的魂魄此时已与这位狐妖大人的残魂融合了，你若硬要带我回到阴间，
恐怕就要损害两界之间的秩序了。阴差目瞪口呆地看着马文秀信口雌黄，却一点办法都没有。看着阴差失落的样子，马文秀心中也感到抱歉。然而他如今必须去报仇，不仅是为了自己，也是因为他答应了狐妖。于是他眨眨眼，心生一计道：事已至此，阴差大人不如与我一同回去报仇。若是我的冤屈可以得到伸张，那我会心甘情愿地与你一起回去，顺便还能送几个人作为你的业绩，一石二鸟，岂不美哉？阴差一琢磨，觉得马文秀说的也颇有几分道理，感慨如此聪慧的女子居然死得那样早。事已至此，他也想不出更好的方法，便也同意了马文秀的主意。他摇身一变，变为了一个相貌普通的寻常男子，化名张恒，装作马文秀的大哥，而马文秀则化名张元，两人一同前往城中。两人进入城中后，才发现马父杀女案已然东窗事发，马父被下了大狱。马文秀听了没有半点伤心，反而冷笑一声说：衙门的人还算有些脑子。张恒不明白前因后果，像他这样的阴差从来没空去管那些来地府的鬼魂是个什么死因，如今得了空，他也心生好奇，问起马父杀人的原因来。马文秀也不藏着掖着，大大方方的将原因一五一十的说了出来。马父原名马忠，从他的爷爷那辈儿开始就一直服侍着城中的荣家。马忠进入荣府后就做了荣府的管家，与荣大、荣二两位少爷感情也是极为亲厚。平心而论，荣府待马忠不薄，两位少爷更是将马忠当成长辈一般侍奉，这让本就对荣家愚忠的马忠更是对荣家忠心耿耿，鞍前马后。后来荣大继承了荣家的产业，而荣二准备入京赶考，荣大放心不下弟弟，便请马忠与荣二一起前往，路上也好有个照应。马忠自是答应。然而就在两人外出的三个月后，突然就收到了荣大被官府收押的消息，原因是他涉嫌谋杀自己的妻子惠娘。一听这个消息，荣二连事都不考了，与马忠一起快马加鞭连夜往回赶。原来是惠娘的贴身丫鬟在房间里看到了一具无头女尸，通过衣服和身形判断那就是惠娘。而在此之前，荣府下人不止一次听到过荣大与惠娘争吵。在惠娘尸体被发现的前一夜，两人刚大吵一架，原因是荣大怀疑惠娘与外面的男人有染。次日惠娘就死在了屋里，荣大自然成了嫌疑最深的那个人。荣二与马忠回来以后，忙前忙后的四处托人搜查，还到处申冤。按照他们的说法，此女没了头颅，到底是不是惠娘还要另说，怎么能就此武断地认为是荣大杀了人呢？他们这样一闹，先令觉得自己的权威受到了挑战，面子上非常过不去，于是便对二人说，若是他们可以找到被害者的头，证明其不是惠娘，那么他就放了荣大，否则无论他们说什么，他都不会改变自己的判决。这无疑让两人看到了一丝希望，但很快他们发现这寻找头颅无异于大海捞针。眼见着离出判决结果的日子越来越近，护主心切的马忠想到了一个主意，那就是砍下自己女儿的头颅，冒充无头女尸的头，先过了县令这一关再说。马母知晓了他的心思，大哭着要阻止他，谁知马父却说，荣家人待我们不薄，如今让用文秀的命去换大少爷的命也是值了。说完拿起斧头冲进卧室，将熟睡中的马文秀的头砍了下来。而时间的原貌也是马文秀死后才得以知晓的。张恒听完以后连连啧舌，都说虎毒尚且不食子，他以前见过为了救爹救娘将孩子杀了的，这为了救主而把女儿杀了的，马忠还是他见过的头一个。那如今你是要去找马忠报复吗？张恒问道。马文秀点点头。马忠、荣二他要一个一个前去算账。是夜，看守牢房的衙役喝了点酒，正昏昏欲睡着，此时一阵青烟吹进了牢房里，呼吸之间，看守和许多犯人在吸入青烟后都晕了过去。马忠此时还没察觉到什么，正在牢中长吁短叹。不过他哀叹的可不是后悔杀女，
而是太女儿的头没能派上用场，被县令察觉了，也没能让他将荣大救出来。正当他垂头丧气之时，视野中突然出现了一双女子的脚。他抬起头，一个娇美的女子正站在他的眼前。马忠被吓了一跳，啊的大叫了一声。但叫声之后，既没有衙役过来查看他的情况，隔壁的犯人也没有恶狠狠地对他说别叫了。这时他才发现周围是一片死寂，而旁边牢房的犯人也都横七竖八地躺在，仿佛死了一样。马忠顿时感到汗毛直立，他死死盯着女子，用颤抖的声音问：你是何人？你要做什么？只听女子冷笑道：爹爹真是好记性，这才几日便将女儿抛之脑后了。啊，你是文秀？马忠打量着女子的面容，疑惑地问道：你真是文秀？你没有死，马文秀自然已经死了，如今你面前的不过是张元而已。马文秀虽已身死，但怨气不散，如今也该是你偿还的时候了。马文秀恶狠狠地盯着眼前这个苍老的男人，不可否认他对荣家忠心耿耿，几乎是奉献了一生，但他自己尽忠还则罢了，还能博一个忠仆的美名，但为了自己的主子杀害自己的女儿，这种行为表面上看起来是在效忠，但实际上不过是自私罢了。马文秀慢慢逼近马忠，牢房里响起惊恐绝望的哀嚎声。次日衙役醒来时发现马忠已经死在了牢房中，他双目圆睁，死不瞑目，死状也十分可怖。消息传开后，城中百姓议论纷纷，其中也不乏人猜测是马忠的女儿死后来找马忠复仇了。张衡自然也得知了消息，他用惋惜的眼神看着马文秀道：你可知道师父之人下了地狱后会是个怎样的下场？一旁的马文秀却摆出了无辜的神情：师父，我可没有师父。马文秀早就死了，他又如何能杀人呢？杀人的不过是复活后的狐妖张元罢了。确实如今马文秀与狐妖的魂魄相融，他若将弑父的罪名推脱到狐妖头上，地府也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见张衡又不说话了，马文秀嫣然一笑，悄声道：阴差大人请放心，只要我大仇得报，入了地府，要杀要剐悉听尊便。在马文秀看来，没有什么事比复仇更重要的了，而他下一个要找的对象就是荣二。他并不清楚马忠杀女的背后有没有荣二的推波助澜，若是有，那么荣二就也是他要手刃的仇人。当晚马文秀就进入了荣府中，此时的荣府几乎是树倒猢狲散，只剩了几个老仆，整个房子显得冷冷清清的。马文秀寻找着荣二的身影，却无法进入了荣家的祠堂中，而在祠堂上供奉的牌匾里，他居然还看见了自己的名字。桌上的香炉里还有燃了一半的香，看来祭拜之人才离开没多久。马文秀正看着自己的牌位出神，此时身后却传来一个男子的声音：姑娘是谁？为何这么晚闯入我的家中？马文秀回头一看，来者正是荣二。面对突然出现在家中的陌生人，他脸上只闪过了一丝惊讶的神情，但也很快归于平静。这不由得让马文秀对他高看了一眼：这个牌位是你命人放上的，你就不怕列祖列宗晚上托梦骂你？他指着写有马文秀名字的牌位问道。荣二十分诚恳说：马姑娘也算是因为我的哥哥而死，他的牌位摆在这儿并无不妥，所以其实你早就知道他会死。马文秀不动声色地套着荣二的话：若我能提前知晓，定不会让这种事情发生。荣二叹了口气：我虽感激马叔为我荣家鞠躬尽瘁，但却也无法认同他杀女的行为。只不过……荣二叹了口气，没有继续说下去。只不过什么？马文秀追问着。没什么，只是觉得如今马叔也已去世，若是还要背后嚼他舌根，未免太不尊敬，还是不说的好。见状，马文秀也就没再问下去，只话锋一转问道：若我告诉你是马文秀复仇杀害了马忠，你会怎么想？荣二脸上终于露出了明显的惊诧神情，像是在无声质问这怎么可能。但见马文秀一脸严肃，他也老老实实地回答道：马叔杀女，马姑娘弑父，
这一来一往也算扯平了吧。哦，你不觉得勤勤恳恳为你家操劳大半辈子的马忠很可怜吗？马叔可怜，马姑娘也无辜，这本就是一本烂账，我一个外人又何德何能去说些谁该原谅放下一类的话呢？那未免也太傲慢了些。好，龙二话音刚落，马文秀就拍了两下手。龙二少，你该知道，你刚才的话可是救了你一命啊。龙二不知道的是，若是方才在言语中，他只要流露出一点对马忠的遭遇不值，认为马文秀做法过火的态度，马文秀就会立刻用法术让他落得和马忠一样的下场。你是马姑娘？龙儿不是傻子，也后知后觉地发现，眼前的女子方才说的那些话，其实就是在试探他的态度。马文秀也不藏着掖着，大大方方承认了。龙儿以为他还对自己心怀怨恨，先是对他行了一礼，接着说道：马姑娘，你对我心里有怨，我也能够理解，只是兄长身上的冤屈尚未洗清，可否等我查清真相之后再将我带到地府去？马文秀翻了白眼道：我也不是那蛮横不讲理之人，既然你没有与马忠合谋，我就没有杀你的理由。至于荣大少爷的案子，若不是有小人要害他，也不会牵扯出那么多事端，我也会助你一臂之力的。说着两人一起走到了书房，荣二向马文秀说起自己这段时间里查到的线索。荣二查到惠娘此前经常与一个叫黄武的人私下见面，那个黄武也是个富人家的公子哥，只不过有一个令人不齿的癖好，特别喜欢勾搭人妻。只不过因为黄武有一个京中做官的哥哥，黄武就是沾了他哥哥的光，才能在这个天高皇帝远的地方作威作福，而其他人面对黄武也只有忍气吞声的份儿。此前荣大与惠娘吵架，也是因为他发现了一些端倪，黄武未必真心喜欢惠娘，只是彼时正在兴头上，于是很有可能出计嫁祸于荣大。只可惜这些说破了大天，也不过是荣二的猜测，并无真凭实据。正当两人陷入沉思时，马文秀突然感到一阵恶心，似乎有什么东西钻进了他的喉咙，他干呕了一声，接着抬起头，听到自己的声音说：你说的黄武可是程东头黄府的老二黄武？这声音正是狐妖的。荣儿被马文秀的表现吓了一跳，但还是点头称是，那个人就是他带人上山夺了我的内丹。马文秀，别忘了我们之间的约定，你要杀掉他替我报仇。话音刚落，马文秀就觉得自己身子的主导权又回到了自己手中。他与荣儿面面相觑，接着也说起了自己的经历。荣儿思忖了会儿道：既然马姑娘横竖是要找那黄武算账的，那么不如就趁此机会查清真相。马文秀也觉得此事可行，便答应了下来。次日他就悄悄潜入了黄府，黄武正与一众妻妾寻欢作乐，其中并没有惠娘的声音。想来也是，就算他与惠娘合谋，荣大杀妻的事情闹得那么大，黄府人多口杂，也很难保证不会有人将真相给散播出去。马文秀跟着一个从房间里退出来的小厮，断定他是黄武的心腹，于是非常干脆的现身，神神鬼鬼的吓了对方一通。小厮差点被吓尿，几乎马文秀问什么就回答什么，把黄武老底都掀了个底朝天。马文秀很顺利的找到了被藏在别院的惠娘，回去通知了荣二后，荣二好不容易说动了官府，突袭了别院，找到了已死的惠娘。在县令的威压下，惠娘战战兢兢地将事情真相说了出来。正如荣二所想，他与黄武勾搭上之后，就想出了陷害荣大的毒计。他们先是找来了一具身高身形都与惠娘高度相似的尸体，又砍掉了他的头，换上惠娘的衣服，偷偷送入了荣府，接下来就只要等人发现就行了。按照惠娘的口供，虽然黄武还是拒不认罪，但也足够先送他进牢房里待着了。黄武本人却一点都不慌，毕竟他还有个大靠山。刚进牢房，他就让下人去给自己的哥哥送信，让他捞自己出来。不过马文秀可没给黄武这个机会，他很早就拜托张衡给黄武哥哥托梦，告诉他若是再包庇黄武，他死后就要与黄武一起在地府受刑。
黄五哥哥早就厌烦了，要给自己那个不成器的弟弟擦屁股。如今父母都不在了，他也不需要把这种情绪藏着掖着。于是他直接一封回信回去，说上面现在查自己查得很严，自己腾不开手去管他。潜台词就是让黄五自生自灭。这下黄五有点慌了，但他还是决定用钱摆平这件事。马文秀自然不会给他这个机会。当晚又是一阵青烟飘入了牢房之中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有人发现了黄五的尸体，他的胸口破了一个大洞，怎么看都像是被野兽撕咬造成的。不少人说这都是黄五作孽太多遭天谴了。荣大终于得了清白，出了牢与弟弟荣二团聚。而当荣二想要去找马文秀时，却发现怎么也找不到了。他将事情从头到尾说给荣大听，荣大也感慨马文秀乃一位奇女子。至于马文秀，他按照约定回到了地府，阎王听说了他的故事，感慨他的聪慧，封他做了一位女判官。好了，本集节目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